到刚刚两个音色，其实我们都没有挂到任何的破音效果器吗？我们只是用单纯的音箱模拟就可以模拟出这样的音色哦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大雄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跟大家讲一下怎么使用音箱模拟这件事情。就是我自己的习惯啦。那其实有蛮多老师已经教过了很多，教你怎么调破音啊，好听的破音啊，什么什么的。那我教的方式可能会有一点点不太一样，你们也许可以参考看看，因为我的方式我自己觉得是蛮简单的。就是不会有任何的专业术语在里面针对初学者，你们可以很放心的观看，好不好？好，那首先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就是我刚刚听到的那两个音色，你们刚刚一开始听到两个音色，其实我把它分成是小破音跟大破音，也就是俗称的 low gain 跟 high gain 啊。那小破音的话，我没有挂任何的效果器，大破我也没有。那怎么去做呢？很简单，就是打开我们的效果器。然后找到一个音箱的部分，我自己在调整音色的时候，我习惯先把所有的音色先全部都关掉，这样去听看看，这是很单纯的吉他的一个声音，然后直接过低啊，就是听起来会有一点点不太好。好，那我们来开始去做这件事情吧。一开始当然就选音箱了，我今天要做小破的音箱，我就选一颗我听起来有小破的声音，所以呢，我就开了一个音箱，都弹看看。可能刷一个 E 扣或 E mi 扣也可以这个有没有小破？没有破，再看也没有破，我们再试。好，这个就有破音的感觉。所以呢，我可能觉得这个声音我自己蛮喜欢的。再来，我去做一些细微的调整比如说我的 gain 可以再少一点，它就会更不破。太小了就没有破，我可能再开大一点。我就调到我自己觉得我需要的小破，我应该讲说我需要的破音程度的一个值就好了。好，那在这颗音箱上面呢，它所调整的那个破音的程度呢，它是用 volume 去调整的，就是音量钮去调整的。所以你可以听到，当我音量钮调整的越大的时候，就会越破。那关小一点，它可能就没有那么破。那我就调整到一个我自己觉得我想要的一个破音的一个程度就好，就是听起来像这样，我觉得就不错，听看看。我觉得这个破音其实就还蛮好听的。那我就决定了，就这个破音的音色就好。那我也可以去调整我音箱上面的一些 EQ 啊，比如说我的高音、中音要多一点，或者多一点。好，那当我的破音音色调整好之后呢，我自己的习惯我会加蛮多的 reverb 跟 delay， 一样去听看看，哪一个 reverb 是你喜欢的音色？我觉得这个我觉得比较自然，我比较喜欢这个音色，所以我的 reverb 可能用这个。好，那我自己也会喜欢加一点点 delay 的声音。那 delay 也会有不一样的音色，比如红色这一颗，以 MG300 来讲，这一颗它的声音就会闷闷的，这个应该是 analog delay， 就是类比的 delay， 所以它所放出来的后面的 delay 的音色我就没有很喜欢。那这一颗是 digital delay， 我觉得这个我比较自然，我比较喜欢，所以我的 delay 跟 reverb 我可能就选择这两个，然后再加上刚刚的破音。我觉得这样的破音我就觉得蛮喜欢，这是我的 low gain。那 high gain 的话呢，怎么办？也是一样，去找一个你觉得是很大的破音的。好，一个一个去试就好了。这听起来就明显的很破很麻的声音。可是我不喜欢这个音色，所以我就再继续找。也不喜欢。也不喜欢，更不喜欢。勉强可以。那我就这样去找，最后我找到了一个我自己觉得不错的一个破音的音色，是这一颗。
所以我就选了这一颗的当我的大破的音色。也就是说，我目前为止我的小破跟我的大破，其实你会看到我上面全部都没有挂到任何的单颗的破音，我单纯是用音箱的破音下去做。这样子调出来的音色啊，我觉得不管我在做 solo 的时候，或者是我在弹 chord 的时候，我觉得都非常的适合。那 low gain 的时候也是一样，就是我的 low gain 的时候，然后就是我在弹 chord 的时候，好，那经过这样调整，我出来的2个破音呢，我自己觉得就都蛮好听的。所以呢，我就会有3个音色 ，clean tone 有小破、有大破这3个。那你会发现我其实完全没用到破音的效果器，单纯只是用音箱的破音下去调整而已，出来的声音就不错了。好，那我的调整方式呢，可以给各位参考看看，你也可以试看看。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呢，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们。那喜欢我们的讲解呢，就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好不好？我会尽量努力的更新啊，虽然比较多活动这样子。好，那下次见，拜拜。